今天我们那个例行记者会的主题哈，是我们职安界的奥斯卡，在台南市是一个大赢家。我们知道，在这个国家公安奖，在103年改成国家职业安全卫生奖之后，这个奖项是所有我们公安界、职安界所竞逐、所展现整个职安成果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奖项。那今年哈，总共有12个奖项。那台南市政府这边所辅导的安慰家族就荣获其中4个奖项。那这个4个奖项哦，其实也代表说，我们针对于这几年来，我们安慰家族已经到31个安慰家族，以及700多个安慰家族成员对于长期的一个劳工安全的一个努力的一个呈现。那事实上，这个奖项部分哈，其实可以用几个概念来讲。我们说，从传统的一个产业奖来讲的话，其实我们那个有森巴电力公司，还有我们群创光电公司，他们在这个企业的一个努力方面哈，从很多的 ISO 文化的一个相关的一个品质平衡的通过，以及各种基本奖项的通过之外哈，它其实在整个企业的一个职安，以安全、以人文为主的角度来创造很多职业的一个企业的一个安全文化。那当然，我们讲说那个健康的一个特别奖哦，其实是由我们的一个奇美医院来获得。那奇美医院长期哈，它其实在广大的照顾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病人之际哈，它其实在这几年针对有关劳动条件的提升，还有这个妇女哈，以及那个母性关怀方面哈，其实包含普基鲁斯的一个设置，以及整个那个工作环境的一个优化方面，其实也尽了非常大的努力哈。所以这块是由那个奇美医院来获得。那传统产业投资奖的部分哈，其实是由东洋实业。东洋实业是我们在台南区一个非常传统的台南市的一个传统的一个优质的一个企业。那它这六年哈，光在整个的一个职安方面的一个投入就超过6.1亿。的一个金额，这个部分哈，它其实致力于整个自动化生产设施的一个提升，降低人跟机械的一个直接接触，降低这个职灾的一个发生。那当然，在有关整个防火或者是消防设备方面哈，其实整个厂区的一个努力方面，也使得降灾罹灾降到最低。那当然，这4个奖项的一个获得哈，其实正如一开始所讲的，它只是一个我们针对于我们台南市，针对于我们整个各种行业的一个企业的一个职场的一个文化的一个重视之外，也希望这个抛砖引玉哈，能够使所有的企业能够跟进，使得这个职安哈，就一句传统的话来讲的话哈，职安没有最好，只有更好，好来使我们对于这个劳工的一个劳动的一个职灾哈的一个降灾做到最大的努力。这边哈，首先还是要感谢劳动部职安署给予我们的肯定。那事实上，群创在这一方面一直不遗余力。好，那简单来讲，我们都会讲说，员工是公司最重要的资产，所以从整个公司永续经营来讲，员工一直是最重要的。从我们今年的 COVID-19 来讲，我们已经投入将近1.2亿来保护员工、照顾员工的健康，包括我们导入16台红外线，这是海关等级的测温，然后也加购了300多个耳温枪。那从3月开始，我们提供了员工大概将近730万个口罩，好，来让员工可以自我保护。那群创在整个设备方面能力也是非常的强。那我们也是从大概4、5月，我们就开始建构口罩线，那我们自己生产口罩，甚至现在我们在一般市面上各位都可以看到，那个口罩可能还要分装，那群创现在已经开发出自动包装的设备，那可以很简易的来支援我们国家队提供口罩的包装。那另外，群创从以往那个各个项目来看，我们的那个平均发生的那个 failure rate 事实上是很低的，在电子业界我们平均大概 0.79%， 但是群创可以达到全公司大概在 0.25% 以下，甚至在台湾的话，我们大概可以达到 0.4%， 都是远低于业界的标准。那另外就是在工业 4.0 方面，群创目前做的就是积极的导入整个工业 4.0， 利用通讯来照顾员工的健康。那像我们员工每天量测的体温，在我们的 map 上都可以显现出来，那员工可以自己点选，包括你长期以来的温度的状况，然后你跟公司其他一般同仁整个体温的比较，
我们都可以得到很清楚的趋势，那也借此让员工更了解自己的健康状况，等等，我想这一方面群创会继续努力。这里也代表医院哈，谢谢劳工局，还有我们劳动部各级长官哈，这次给我们的肯定。那也我们院内也非常的高兴，然后可以得到这个健康的特别奖。那在医院这个部分哈，我们过去以来也特别重视员工的一个健康跟安全哈。那我们过去在医院的一个发展的一个特色里头，还是以全人的一个这个角度哈，来发展身心灵健康的这些健康管理。那我们也特别重视员工的健康哈，所以我们过去也疾病健康检查异常的事项，来做一些健康促进活动，那也设定一些健康促进的一个指标，好，来监控我们员工的一个健康状态，那也一直获得很好的成绩。那另外我们在劳动条件的部分，我们也非常重视女性员工跟母性的一个保护，所以过去我们在针对我们这个广大的一个女性族群哈，也做了很多很好的条件的措施，含括夜间陪同取车哦。那也刚才科长也提到了，我们的哺乳室也建置得相当的一个完整哈。那我们女性员工的这个孕孕假之后的回复率也有达到95%以上哈。那另外我们在身心障碍的员工的部分，我们也超额来禁用然后，所以这几个都是我们今年获得国家职业安全卫生奖，在健康促进的部分获得相当好跟的成绩，也在这个评审委员给我们极高的一个肯定。那在此也谢谢劳工局过去在安慰家族哦对我们的指导跟协助，让我们奇美安慰家族可以发展得相当好。那这几年拿到相当好的一个卓越的成绩啦哈。那我想在这里也特别感谢台南市劳工局，谢谢。谢谢孙主任的分享哈。那其实我也特别想了解一下，传统产业一般来讲的话，在经营的困难度上哈，一般会再特别去投资哈的可能性，相对的比例上是会比较辛苦一点哈。那所以想请教一下我们那个有关我们那个东洋公司哈，在这一块哈，为什么可以获得这样的一个传统产业投资的特别奖？请教于处长。那东洋一直朝着永续发展的一个经营理念在推展，那所以我们针对有关于公安的一个理念的一个建立非常的重视。那我们厂内各层级的主管都要接受我们公安职业安全的一个认证哈。那另外在会议上的一个推广，从集团然后单位里面的就是然后员工的教育训练都非常的重视。好，那在硬体的投资方面呢，我们投资最大就是自动化设备的。好，那传统的一个冲压好像一个尤其是冲压的老板早期都认为说手指要断几只才是从事这个冲压业啊，所以我们针对冲压还有我们大型的射出成型器的开关模这边都用自动的方式让员工不要去接触到产品，然后阻隔这种危险因子。那另外在环境上面因为现场的作业环境尤其是射出成型的天气比较它有热度比较燥热，所以我们在降温工程这边投资蛮多的，包括我们一开始厂房的建设就是挑战的通风，那另外就是有降温工程，包括大型的风扇、超级电风扇，然后包括降温设备让有那个气能式的方式。那另外在植栽，我们光厂内我们厂区就有超过接近2000棵的超过10米的大型的绿化植栽，然后让整个环境降温。好，那另外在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像我们塑胶有需要做
余料的回收，那回收是造成粉尘跟噪音。那早期的观念就是把这个场所就是建在厂房的周边，因为比较不会吵，然后也比较粉尘的环境比较不好。那为了展现这个决心呢，我们总裁把这个厂移到我们厂的正中央，就是每一个人经过都会用，就是下定决心要去改它。那我们很成功的把那个环境做得非常好，而且把那个噪音也降低了。所以这个是支持我们一直持续在做，为了永续经营的观念一直在做。那我们整个厂区的整理整顿，从推动已经十几年了，一直在推动。那我想我们这边还会持续在推动下去，为了整个投资台湾然后永续经营的角度一直在持续在做。对，传统产业愿意这样投资，其实获这个奖是实至名归哈。那我想我们最后也再来请教一下，在我们那个深霸电力公司这方面哈，其实深霸其实在我们这个电力提供方面，其实在国内是也是首屈一指的厂商，但是能够获得质安奖哈，它当然都是另外一种殊荣哦。想请教您在得这个奖过程中，付出哪些的努力跟过程？是，深霸电力以员工不到100人，好，然后获得这个殊荣，感到非常的高兴。那这里啊，首先也要感谢台南市劳工局啊，这几年来对深霸的家长啊，来一些指导与协助啊，就透过劳工局所举办的各项的座谈、宣导以及办出钱的活动啊，不负所望，获得这个企业标杆奖啊。那深霸电力是以幸福企业啊，公安入心啊，这样的一个公安理念啊，在积极在营造友善啊性的一个职场啊。那我们承诺啊，提供和谐啊，对员工承诺和谐跟优质的工作环境，共同追求啊工作与家庭的生活的平衡。那我们要求所有参与的工作者啊，还有含成长站啊，共同发挥自护、互护与监护的精神啊。要求维持零工伤、零灾害的职安卫优良记录。那在职安卫这一块，我们投入的经费，公司的政策是无上限，啊，无上限哈，是要保障所有的员工的安全卫生。啊，那电厂这一面啊，这块啊，所有的同仁也秉着用心、认真、团结、安全、环保的企业经营理念，啊，来不断的提升优良的公安文化。同时因为我们是电业，我们也致力于提升我们电厂的设备的升级改善，提升效能，维持高可靠度的运转，也为我们台湾供电稳定度做出一小小的贡献。谢谢。是。